新浪网的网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星期小福，我是乾隆。不平凡的2008年已经过去了，牛年到了，我相信一切会更好。时值新春佳节，与家人团圆之际，我跟我的子弟们在这边祝你们大家牛年吉祥，扭转乾坤，牛年行大运，牛股在手，牛市接踵而来，牛年快乐，恭喜发财。